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手机糖果。里边是小彩豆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炫彩刀糖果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奶瓶包浆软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看看银色是什么？麦克风糖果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手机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黄色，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奇趣蛋。小贴画，还有一个糖果，还有一个小哨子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自行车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猜猜里边是什么？我们先拆这个银色的。里边是一个双味奶酪棒。先拆这个反色。看看咖色是什么？是一个草莓巧克力。紫色是一个汉堡糖。